反正一路都有好人。然后涮羊羹和包子在那个金樽啊，对，然后到金，我们到金，然后我们又坐公交到了金樽那个地方又碰到好人，就是我们金樽那边有个喝咖啡的地方，我们就喝了杯咖啡以后，就是快晚上五点多了吧，然后我们就准备在等公车，结果那个金樽那个老板，我们当时就问他那边可不可以到海边去，然后那个人就说就是因为台风那个地方被封掉了，就去不了，然后我们就说哦，那我们就去搭公车回去吧，他就说现在很晚了，他说那边晚得很，就是很早，就天黑得很快，就说晚上会有猴子下来会袭击我们，他说那我就载你们去最近的那个都兰，然后他说那边比较热闹，好找地方睡觉，然后又很幸运的搭他的车，我们又去了都兰，然后就突然就疯狂了一下，我们当时又吵架了，因为我是很想住旅馆，因为我说我们几个要睡好，我们白天要旅行嘛，他们就非常想睡那个公园，因为我们在杜兰糖厂旁边，对，杜兰糖厂旁边有个很大的广场，然后这边是一个小一个草坪，上面有很多长板凳，就很宽的那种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我们去住民宿吧，反正只要人民币是50块钱嘛，就很少嘛。啊，我就说反正也很便宜，但是他们就很想睡那个长板凳，因为我们。不知道你们看过大陆那种电视剧没，就有很多那种电视剧是说就是大家出去旅游啊，那种野外求生的那种就是那种，结果最后我就妥协了，因为当时他们带我在那个长板凳上面躺一下，我们一抬头就看到那个天上的星星，对，然后一直有流星，又特别漂亮，我就说那我们就尝试一下吧，实在不行再去找旅馆，然后那天晚上结果就不小心就睡着了，睡了以后然后就那旁边有很多狗在那边，那种野狗，就是对，但是他们就比我们敏感，就是一旦有人什么他们就会叫，但是我还好我没有被吵醒，他们两个就经常被吵醒，但是他们就觉得很安心，因为就感觉是那个狗在保护我们。对，然后很平安的睡到了早上，我是早上四点多，对，我早上没有，因为我们带了很厚的外套，然后。